对啊，没关系，嗯，放着，等一下再问。你妈妈卡好，这样讲太粗鲁了，要讲他妈妈卡好。看这里，我的孙子来，妈妈，妈妈，爬起来。爸爸小时候的最好朋友雷广平，他今天也娶媳妇了，多么的替他高兴。他不久的将来就要当阿公了，嗯，你看阿妈还在睡，躺在那里睡觉，嗯，来，哎呦，这是他的妈妈，我的女儿，嘿，我等一下就要传到美国去给雷广平看了，嘿，你看过来过来，爬爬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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妈妈不没有，他妈妈卡好哎，嘿，哼哼 ，OK， 我还是祝福我最亲爱的雷广平，我最挚爱的朋友雷广平。娶这个媳妇来，能够带来所有一切的好运，而且恭喜他们早生贵孙贵子。还有什么？来讲一句下。如鱼得水。如鱼得水。家一世。女的也可以啦，没问题啦。